Hello，大家好，我是 Shelby，今天要跟大家说一下尤加利精油。现在 Young Living 里面呢有3个单方的尤加利精油是可以买得到的，可能大家家里面都有，而且呢每个月我们的 Preview Promo 呢有时候都会送一些免费的，所以呢家里面可能有，但是如果你们又不知道这个不同的尤加利有什么分别，而他们不同的用法的话呢，那你们就要留心听这一次的课堂了。那其实呢，如果原来那个世界上呢有700种不同的尤加利哦，而我们的精油呢已经把最有用的尤加利做成了蒸馏而成那个精油，可以让我们呢好好的照顾我们的身体。那我们可以买到的 Young Living 的单方尤加利呢，就有3种，分别是蓝椒尤加利，左手边那个，中间那个是普通的尤加利，然后右手边呢就是蓝桉尤加利 （Eucalyptus Blue）。那等一下呢，我再跟大家说一下3个的分别。在说之前呢，想要跟大家分享多一个资料，就是我现在住在加拿大原来呢在加拿大那个 Young Living 的精油是有注册为 Natural Health Products 的。那这个是什么呢？就等于是一些 supplements，而精油呢是属于 herbal remedies 的那个范畴里面，就等于是一些草药疗法的一个意思。那所以呢，我们这些精油是可以对症，就是可以对照一些我们身体的不舒服的状况一起去讲，就是可以Young Living 在销售他们的时候呢，可以就是按照不同的精油，就是可以对照不同的身体的状况来说明的。那个尤加利精油呢，可以帮助到我们身体些什么呢？就是按照那个 Natural Health Products 的资料里面呢，它是可以帮助到我们就是感冒咳嗽就是 cough and cold，然后头痛就是那个 headache，还有就是筋骨，我们的肌肉的疼痛，还有修复，就是 pain and recovery，就是我们的肌肉的跟骨的方面的所以呢，我们可以更加有信心呢，就可以使用我们的精油来帮助我们的身体健康了。那好了，现在呢就说说，不同品种的尤加利其实分别在哪里，还有用法会有什么的不同呢？其实，尤加利的最主要的成分呢，就是这个桉叶油醇这个成分这个物质在里面。那不同的品种就是，它的桉叶油醇，它的那个含量不同。那左手边，我们先说左手边这一支 Eucalyptus globulus 蓝椒尤加利，它的那个桉叶油醇的那个成分是最高的，所以呢，它的尤加利的香气是最强烈的，非常丰富的香味。你打开盖子闻一闻，你就能感受到了。所以呢，我的用法呢，就喜欢用它来扩香，去净化我们的空气。然后呢，我很多是用它来作为清洁的方案，就是因为它很强的那个杀菌，还有可以抑制尘螨。那我会怎么用呢？我会把我洗地板的时候呢，喜欢把它加到水里面，还有加上那个盗贼的那个 Thieves Household Cleaner，然后呢就很干净的洗地板，又可以杀菌，又可以有很香的香味，所以我非常喜欢。另外呢，我就喜欢把它放到我的 laundry，就是我的洗衣服的时候呢，会把它滴到我的洗衣液里面。也可以很好的，就是有杀菌清洁的功能，还有抑制尘螨。因为我们不希望我们的衣服、我们的床单上面的那个尘螨，如果多的时候，我们会有那个过敏嘛，对不对？所以呢，这个也是非常好的。还有它有一个功能呢，是可以帮我们放松我们的肌肉，所以呢。
我们如果有那个肌肉疼痛或者是运动过后很累那个肌肉很绷紧的时候呢，可以把它放到我们的 V6，就是那个基础油 V6里面呢，然后就按摩我们的肌肉，是可以很好的疏远到那个疼痛，还有就是放松我们的肌肉。好了，那么就说第二支中间这一支尤加利，我们叫做 Eucalyptus radiata，它的桉叶油醇呢是比较中等的分量，大概60到75%。所以呢，我们用它作为那个呼吸道的支援的时候呢，这个我自己觉得比左手边那个会更加好，因为它的香味比较温和一点。而且呢，如果我们用它来按摩我们的那个胸口或者是帮小朋友按摩的时候呢，我也喜欢用这支，因为它的比较温和，还有不刺激那个皮肤，所以呢，我们就可以儿童会比较那个适合用这个尤加利。还有它呢，有多一个用法呢，就是可以帮助我们的头发可以清爽一点哦。就是头皮方面，如果头皮很多人有一些人是头皮希望能够清爽一点呢，不那么油腻的时候呢，用法呢就是可以把这个尤加利精油加到我们的洗发液里面，然后洗头。或者我们做一个喷雾，做一个 spray，然后洗干净头发以后呢，就把它喷到那个头皮上面，然后再吹干头发。那你就会发现呢，你的头发的根源的部分呢，会比较不那么扁塌，还有就是不那么容易出油，会比较清爽一点。那如果有需要的话呢，大家可以试试看哦。然后第三支呢，就是右手边的那个，蓝安精油。蓝安精油它很特别，就是其他的尤加利都是原产地在澳洲，但是这个蓝安精油呢，Eucalyptus Blue，它是在我们 Young Living 的厄瓜多尔农场呢去种植的。它的桉叶油醇呢是比较低，所以呢，你把它打开来闻一下的时候，你就会发觉它的那个气味呢是明显的跟其他两个不同的。它的气味是比较草本，很像草的味道一样，还有感觉是非常的平静。所以呢，这个呢，我很喜欢用，我很推荐大家，如果家里面有比较小的小孩或者是小宝贝的时候，他们都是适合用这个蓝胺精油来按摩，来支援到他们的呼吸道，或者比方说是按摩胸口按摩脊骨，或者是上背部，就是我们的肺的部分，OK，因为它是明显的比较温和一点。还有多一个好处就是它的香味呢是非常的一个平静的香味，所以它可以平衡我们的情绪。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试过，就是咳嗽的时候呢，其实都蛮影响心情的，对不对？心情会比较焦虑或者是比较会很不爽这个样子就觉得很烦，因为哎怎么还是咳嗽心情会很不好。这个时候呢，我发觉用这个蓝胺精油呢，可以支援到我们的呼吸道的同时，还可以平静我们的情绪，所以这个是一个额外的好处。OK，好啦，现在大家应该知道这三支精油可以怎么用了。接下来呢，我当然要跟大家说一下，如果懂得用样丽粉精油的，肯定不会错过它的复方精油，就是 blended oil。复方精油的意思呢，就是一个精油里面已经有几支，甚至十几支不同的精油混合而成，用最好的比例，还有最好的
最准确的方法，把它混合而成一个复方精油，来帮助我们身体的某一个方面。这三支的那个复方精油呢，都是针对我们的呼吸道的，分别是 RC、Raven 还有 Breathe Again。那我自己的用法呢，就是喜欢那个 RC，平常睡觉的时候呢，用来扩香，用来保健的，就是保健我们的呼吸道的健康。而瑞粉呢，我怎么用呢？就是当我的身体发现好像出现一些状况了，可能我开始呼吸可能需要额外的支援或者是我觉得我感觉身体要打仗了。这个时候呢，我就会触动我的 Raven，我就会用它来按摩在我们的脊骨、我的胸口、我的上背部，用来更加的支援到我的身体去打仗了。因为它里面呢有那个罗纹沙叶，罗纹沙叶 Ravensara 这个精油呢是可以好好的支援到我们的身体跟病毒去对抗、去打仗的时候的需要。OK，所以 Raven 我就这样用。然后最后一支 Breathe Again Breathe Again 呢，它是有出这个滚珠的精油，是一个滚珠，非常方便，可以随身携带，还有可以随时使用。我有一个朋友呢，这个很喜欢这个 Breathe Again，他说这个精油呢是他的咳嗽救星，就是每一次他咳嗽的时候呢，尤其是在外面，有时候在车上咳嗽，可能会觉得很尴尬，很想快点，就是疏远到快点停下来。他每一次用这个 Breathe Again 的时候，他都可以好好的支援到。他说他每一次用呢，他就咳嗽了就好，很快的就可以停下来了。所以每一个人呢的感受都可能会不一样，所以都很鼓励大家去试一试不同的精油在自己身上有什么 magic moment，就是不同的精油怎样去帮到自己。而且我必须要说，Young Living 的复方精油呢，其实功效其实是比单方精油更强大的哦，因为里面不只是一个精油，是一堆军队在里面，不同的精油已经强两手的，就是一个军队在一个小瓶子里面去支援到我们的身体健康。好了，今天呢，希望大家看完这个分享以后，可以更加的了解我们的尤加利精油，还有其他的呼吸道的复方精油，希望可以帮到大家。再见。